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臣事限，赏善罚恶见使人，伏虎降龙加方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气身上，浩然冲射在体中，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柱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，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万日一片丹心，焚香祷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禀定，黄两邪魔有踪影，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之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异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客欺哄愚蒙，比见弱小事权路善，以富压贫地令治昏，犯者反省素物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，凭借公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，经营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旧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峻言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文道明聪，纯阳醒茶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，气出浮躁气省绅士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息暗示无欺，二六慎独时刻战兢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生结清，名不伤茶直不进诈，大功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敬以修身，与汤醉己节奏醉人，不信一说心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，无灵凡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物淡感不有恶心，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得名得风，曾子三省贺竹替己，房乡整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醒，铺竹生笋梦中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妇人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是为孝忠，同妻连枝长枕大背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易行，波西周礼不得有事，鸡肠鸟肚孤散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骨情色，阴阳调和将近足冰，取有弊端互交寡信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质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底事，志同道合愿立道宏，
军人城中，国有真祥，军霸城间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，一路无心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敏健，屈原敢臣，不污德品。整个代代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，唐有伪真。今时古月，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三论忠义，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尔，万世长存。昔有孔圣，周游列国，推道殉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十六自觉，总乎一尘。奉旨性善，事端之发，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于道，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第十九载，汉杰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，饮血吞瞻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易守，佞臣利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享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何同义正，奈何已逝，独忠一心。公藏仔细，八卦不会，大开普渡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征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节不渝，渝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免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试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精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以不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即卧，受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一起精忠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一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清哉勿呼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三叩四叩，
扣，六扣七扣，八扣九扣，十扣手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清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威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滚圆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把念无声，劳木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秦岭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折旗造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树青珠二挂甲兵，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在口三口四口五口六口七口八口九口十口手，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姓女张志雅，姓女洪诗婷。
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至祷，世所至祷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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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各位虔诚慈悲，谢谢智雅带读哦，也谢谢各位领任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还有各位前贤们，哎，大家一起来诵经，谢谢，晚安，晚拜。哦，感谢感谢前贤慈悲啊，感谢优秀的前贤慈悲，再见了再见哦。老师拜拜。哦，很优秀的前贤，再见了，晚安哦。感恩啊，感恩哦，哦，哦，点经理慈悲，感恩感恩，感恩护坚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证哦，各位点传师哦，各位领证，各位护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晚安晚安。二简讲经理，简经理，晚安喽。